回来新闻大白话，我们来看到的布林肯呢，跟这个王毅的两个人是会面了。那当然呢，两个人都强调说呢，未来双方还是要持续的来交流对谈呢。我们来听一下。好，那布林肯呢就强调说呢，中美呢是有面对面的外交重要性，那双方呢也是要确保了解彼此有分歧的地方。王毅也强调说是以一贯之哦，中方始终是主张呢要尊重彼此的核心利益哦。不过呢，接下来重点就在于说，到底真的会不会跟习近平来会面呢？因为外界也很关注的是这个两个人在这一次，当然最大就是要完成这个目标嘛。可是呢，尴尬的是说，布林肯人已经抵达了北京喽，但是习近平呢还在重庆视察。那到底两个人有没有机会能够搭得上时间来见面呢？不过其实大家也是先可以抱持着就观望的态度因为呢，去年6月份的时候，当时布林肯访中的时候呢，习近平和布林肯的会面也是直到最后一刻的时候才公布所以布林肯到底能不能完成这一次访中行的最大任务呢？马上也会来揭晓了。好，可是这一套他当然也还有一个任务是希望可以阻止中俄联手，但是能够做到吗？好，华友就分析说，美国担心中国对俄罗斯国防工业的支持会让俄罗斯跟乌克兰的战争呢，俄罗斯方面持续能够补充它的能量。那布林肯为期3天的访问就是肩负着推动要切断克里姆林宫跟中国关系的一个使命尤其是呢，这个现在看起来呢，路透就有拿到一张卫星图像当中是显示说，随着美国对北京支持俄乌战争的这个担心日益加剧，中国大陆竟然是为了一艘涉及由北韩向俄罗斯转让武器而且呢被美国制造的这个制裁的这个俄罗斯货船提供了停泊的地点，也就是说呢，这一艘有争议的船现在是由俄罗斯、中国大陆提供他们一个停泊的地方。那普京呢，甚至现在也宣布说，在4月25号之后呢，他要在5月份要来访问中国大陆了。这也是普京在赢得总统大选之后第一次要到海外来进行访问。那他甚至说呢，他会送给习近平一本书，这本书呢就叫做怎么办？这是一个俄罗斯的知名革命小说。那很多人就说，这是不是显示说，其实代表两个人关系不错因为他连他喜欢什么东西都知道。他说会把这本书来送给朋友。好，可是呢，在美国的部分呢，现在呢，拜登自己除了这个竞选连任的压力之外他竟然又口误了耶。因为呢，他在演说当中误念了提词机的指令这是什么呢？因为其实呢，他在前面有个提词机，可是上面有一个暂停，是提醒他要先暂停。可是呢，他却不小心把它念出来了。那这个呢，就被说这是一个诡异的暂停因为疑似呢念出了这个停顿的指示了。那我们来听一下当时最尴尬的情况。Imagine what we can do next. 4 more years. Pause. 4 more years. 4 more years. 4 more years. 好在这个其他的加油支持者，这个声音喊得很大声不然这状况有点尴尬了。好，那现在呢，就说有政治的这个相关的评论呢，就引述了美国官员说，尽管呢会批准新的援助因为我们知道最近呢这个包裹法案是通过了嘛，那美国对于乌克兰到底能不能赢，其实都还是保持着问号的态度。美国官员也不敢说援助呢乌克兰的这些钱到了，那乌克兰就可以获得胜利俄罗斯的发言人呢也曾经表示说，美国本来就不指望说乌克兰会赢，援助乌克兰只是让他们能够坚持到11月份的美国大选避免说破坏这个拜登的形象因为现在如果喊停的话，那拜登呢这个形象也会大大的受伤。那欧洲呢，就现在说相较来而言呢，法国总统马克宏呢，他则是呢好像有点不甩这个美国，他还想要自己当老大的感觉因为呢马克宏就警告说很多的国家已经是把国防委托给美国，能源交给俄罗斯，其他事务交给中国。他就提到说呢，他们必须清楚认识到欧洲可能消亡，那欧洲呢接下来就是要证明说他们不是美国的附庸这段话也带难听。Le risque est immense d'être fragilisé, voire relégué,
Parce que nous sommes dans un moment inédit de bouleversement du monde, d'accélération de grandes transformations. Et mon message d'aujourd'hui est simple. La guerre mondiale, que nous savions désormais que nos civilisations étaient mortelles. Nous devons être lucides sur le fait que notre Europe, aujourd'hui, est mortelle. Elle peut mourir. Elle peut mourir, et cela dépend uniquement de nos choix. Mais ces choix sont à faire maintenant. 好，我们就先请教亮哥哦，怎么看说呢？这个布林肯跟王毅现在会面了，只是接下来有可能见到习近平嘛？不，因为这个是中国外交部邀请布林肯去了，那肯定是中国大陆有话要对美国说啊。那因为美国去之前是丑话讲尽了，有2个非常极端的动作，现在也不知道会怎么发展啊。第一个就是针对中国大陆不断的提供俄罗斯的武器的零组件嘛，那中国大陆当然说这个是民间的贸易，可是确实最后俄罗斯的军工企业拿到了很多零组件啊。那美国扬言要对协助交易的中资的银行要做制裁，这个是非常严重的事啊，因为这个几乎是金融核弹等级了，因为中国的银行都是很大的。这是第一件事。那第二件事就在布林肯要去中国之前结果美国突然之间把这个中程导弹偷偷的部署在菲律宾的吕宋岛，所以当然这个氛围是非常不好的。那当然布林肯当然还提到一些问题啦，什么人权啦、新疆啦，一大堆啦，不过那个都没有这2个动作严峻啦，所以我觉得。这个大家也觉得很奇怪啦，说你去大陆，如果到目前公开在外面，中美有共识会继续合作的议题，只有芬太尼，就是毒品的合作反毒的合作，所以到底要干嘛？对，就你把话讲得那么硬那到底是要干嘛？要警告中国不能踩红线，否则你就要怎样怎样那中国大陆也可能反击你啊。说你如果真的要这样，那我就奉陪我不惹事，可是我也不怕事就是类似这样所以我觉得，如果习近平真的接见这个布林肯那就没有转圜因为如果是最高领导人直接跟你讲说，那就是一种最后的正告态度所以是不是要走到那个层次了？我觉得中方可能还在想现在还没有确定，我们就看下午了，就是他跟这个王毅到底谈得如何那如果是什么3个一以贯之了，这个都是中国立场的再次的表示而还没有看到攻防的部分因为我认为攻防的议题极多那美国现在是一大堆问题焦头烂额，我觉得这为什么他急着要跟中国大陆见面，就是因为。他真的非常担心乌克兰会撑不住了。即使他给了600多亿然后欧洲、日本都加码，可是战争这个东西不是军援就可以力撑到底的，还牵涉到乌克兰的士气那士气问题就很复杂了啦，包括到底他有没有胜的机会？我觉得大概全世界几乎没有人认为乌克兰有逆转胜的机会。所以这种情况之下，你给他武器有用吗？所以他要去阻止这个俄罗斯的军工产业能够有大量的产能嘛，所以就从中国来下手这样。对，周老师有可能阻止俄罗斯跟中国的这些相关的合作。我认为某种程度来讲呢，这一次的会面呢，其实大概双方都预期不会有一个具体的成果，就台面上不会有一个具体的成果。但是唯一有可能有成果的地方是台湾，第一个为什么我这样说呢？第一个，你看布林肯在上海的时候，他自己拍了一个短的影音。那他这个短的影音就是说，双方面对面的沟通是非常重要的。也就我觉得他这个影片其实就给美国打了一个这个预防针嘛，给美国的民众打了一个预防针，说即使没有成果，但是双方谈这个见面谈还是有必要的那中国大陆你看提出来就非常的这个抽象
就是说，第一个，你看这个大陆外交部所提出来5个领域啊，5个议题，第一个是什么？要有正确的认知，就是美国不要抹黑大陆啦，不要这个不断的想要围堵大陆啦，其实他强调的是一个整体氛围的改变。哦，所以整体来讲，我认为双方其实都已经预测到说，这个会面可能不会有一些具体的成果。那所以它的重点是在于什么呢？重点在于说，美国把美国的关切告诉大陆，那大陆把大陆的关切告诉美国。那当然有一些比较没有那么敏感的问题，双方可以进一步的去在执行面上推进，比如像芬太尼的问题，因为这次布林肯带了几个人嘛，一个是康达。就是这个东亚驻青，一个是谁呢？一个就是他的这个叫做罗宾森，是负责这个反毒跟这个执法的这个助理国务卿，然后还有一个就是关于这个网络安全的这个大使。所以你看他这几个排开，还有一个是负责公共外交的副国务卿，所以大概就是文化交流是一块，这个是位阶最高的一个随员。那么另外一个当然就是包括说像这个芬太尼也好，或者是网络安全也好，所以我认为芬太尼跟网络安全是比较有可能进一步推进的，因为这可能也会牵涉到所谓双方在 AI 上面是怎么样能够进一步合作，这是这个布林肯讲的嘛，在厘清双方的分歧点，但是也在双方有共识的地方推进它的合作。那为什么我认为台湾是最有可能的？因为其实我注意到，其实连大陆有一些媒体也会谈到，就是说，其实美国也不希望赖政府在这个台湾上，在这个台海上生事，所以我觉得看起来双方这个看法最接近的地方，恐怕是在台湾问题。那是不是能够因此而能够让这个520能够平稳过渡？当然，我觉得要等到520才清楚。但我认为，反而在俄乌战争也好啦，或者美国对于这个大陆的这个制裁也好，或者这个市场上的这个所谓要改变所谓市场游戏规则这部分，两个我觉得要达成的难度都非常高。反而台湾问题是唯一可以拉住彼此。来，怎么看？我首先要讲一下，我不晓得各位看到这个美国援助乌克兰的610亿通过的时候，你有什么感觉？我知道那个消息的时候，我内心真的为乌克兰的人民感觉到悲哀，真的好可怜呐！打了2年了，当初的坚持，这个不要那个不要的，通通现在都输掉了。什么？到了现在，几十万人死亡，上千万人的这个叫做流浪到国外，然后那叫我继续再打下去干什么呢？结果你又送钱来，送5000，送钱来也算了，我马花了，不是武器。那你们人也不来，就是叫我们乌克兰人民继续的在上战场，继续的，现在连女的都要准备征兵了，年轻的征兵年龄也在下降，这样子你不觉得这个是真的是？我觉得为乌克兰人民感到悲哀耶，尤其是乌克兰，你们居然没有办法决定自己的未来。如果有一天台湾也变成这个样子呢？就当我们说，不要，我们觉得已经打够了，可是有人继续送武器来给我们，叫我们不行不行，你要继续打，我们的人民要继续上战场，要继续死，你不觉得这些人很悲哀吗？那这个时候你就看看，刚刚有2段影片出来，一个是拜登的讲话，接着就是马克宏的讲话。你不发觉这2个人的讲话的精神内容实质差异多么的巨大吗？马克宏基本上讲完之后，我觉得他讲得太好了。他其实就在讲谁？他就在讲美国。全世界有5大军火药库啊，俄乌、中东、台海、南海、东南亚就是北韩。请注意，这5个火药库背后通通有美国的身影，全都有啊。那美国在欧洲领导这个北约，他安的是什么心？把整个北约都搞得这个动荡不安。你看俄乌在这里还要再打下去，大家还要再继续捐钱下去。那他的讲法就是说，我们不要再去跟这些美国这些要独立于美国之外啊，我们欧洲要做我们欧洲自己的这些想法。那我现在很快的跳回去讲一下刚刚上个话题里面，因为那个话题我比较熟一点，可惜那时候没时间，就是潜舰美造。最近很多人在谈潜舰美造，对不对？啊，我跟各位讲，以我的了解，那是不太可能的。因为如果可能的话，美国早就帮我们协助造了。那为什么美国不能够帮我们成立一条这个叫做柴油潜舰的生产线呢？一旦
成立了，它就会破坏原来军火商生产核潜舰的那一些的利益团体，它不会容许它成立的。所以去指望潜舰美造的，大概不太可能。好，先帮大家插播一下，因为美国国务院稍早已经证实了说，布林肯呢在今天晚一点的时候呢，就会和习近平来会面了。我们有更多的内容呢，等一下也会来随时替您掌握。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欢迎回来，新闻大白话。来看到呢，这电动车大战啊，我们看到呢，中国大陆啊，不断的在发展电动车的产业。那北京呢，它就有个电动车的大展咯，是4月25号到5月4号，也就是9天的时间哦。那总共首发车呢，就有117辆，另外还有概念车41辆，以及新能源的车型有278个，总共会有196场的新车发表会哦。那其实根据能源总署的最新报告呢，就有提到说，在去年全球的电动车是销量成长了35%，达到了一个创纪录的数字1400万辆，而其中有一半呢是 Made in China 的中国车厂来制造的。那现场呢，可以说这个人潮啊是挤满了会场，因为其实才刚举办嘛，所以福斯汽车的执行长也提到说呢，世界上没有任何地区的汽车产业转型速度是如此之快的。那比亚迪尤其在今年呢是成了会场的 C 位哦，因为原本它其实放在角落，那现在已经移到了很中间的位置了。反观是像这个广汽三菱啊、东风雪铁龙这些呢，车市已经慢慢的退场了。那大陆的车市呢，现在当然电动车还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主力发展哦。比亚迪的董事长就提到说，如果上半场的基础是电池，那智能化下半场就是芯片了。所以比亚迪在2021年就已经开启了战略合作，更是呢说要成为地平线最大的量产合作伙伴。我们就看到呢，小米也是一样哦。这个刚刚呢我们提到这个比亚迪那我们先听一下这董事长怎么说。今天呢，地平线发布了全新的增程6而且的话呢是6颗芯片。比亚迪早在2021年呢3月份，我们就和地平线开始了战略合作。到今年呢，已有100万辆比亚迪汽车搭载了地平线增程2、增程3、增程5系列，我们将成为地平线最大的量产的合作伙伴。今天呢，我这里宣布，比亚迪的车型呢也同样搭载增程6，我们将继续与地平线强合作、深度合作。还有小米也是车展上呢相当关注的一个重点我们就看到呢，雷军就是小米集团的董事长呢，他也现身了他和王传福2个人是有握手的，我们也来看一下这一段。下会增加一下我们小米集团，但是下来雷总，中国汽车走向世界。慢点，省点。一看这个，好，大家注意一下，好，可以刚刚看到这现场有非常多的民众是相当的热情而且呢喊着说呢，希望他们可以取代特斯拉就是非常寄予厚望而另外是呢，可以看到王传福是亲自带着雷军呢来参观那他也提到说呢，其实10几年来比亚迪一个非常重要的合作伙伴呢就是小米手机，那现在小米汽车当然也希望是。好，北京车展上呢，我们就看到雷军他好像成为一个非常热门的打卡点我们刚看到的画面上也非常多的民众呢是给他一些信心的喊话。那网络上就流传说这些展览的位置图其他车企就觉得说，哇，这个我怎么在这么边边的位置呢？好像隔壁是他们小米的这边呢也是人太多了吧。好，那我们来看到，除了是这个陆上之外呢，在空中部分的较劲美国呢说是要向安理会提案禁止外太空的军备竞赛，但是俄罗斯马上就否决了，那中国大陆是弃权的。俄罗斯说这项决议是一个肮脏的手段所以呢这一案没有办法过关，因为最后的这个赞成票数是不够多的。可是呢不甩这样子的这个
条件哦，说那个现在中国大陆呢，在神舟18和天宫太空站呢完成了对接，有3名的太空人呢是准备呢在这个天宫要来养鱼，要来做这项任务哦。那我们知道，其实在昨天晚间的时候呢，这个神舟18号已经是成功发射了。接下来呢，这个对接成功呢，他们也拍下了全家福哦，说打开了家门，也欢迎呢这些18号的航天员呢可以入住到天宫。而这一次非常重要，就是希望可以养鱼，完成一个在太空上的创举。如果成功的话，代表说人类未来有机会可以长期驻留在太空站了。那现在整个太空的竞赛呢，为什么刚刚美国要这样提案呢？专家就示警了，说在太空站的部分啊，美国是不是也快被中国大陆给超越了？好，先请教亮哥怎么看说现在这个能源车大战哦？当然，现在这个美国一直只说是他们中国大陆能源过剩。这个连彭博都有一些数据做了反驳啦。就中国大陆的电动车的总产能大概出口的是15%啊，那德国汽车出口是75%，韩国是70%，日本是50%，所以产能过剩真的说不上。而且中国大陆是电动车，就是新能源车在国内的占比才刚刚过半。事实上，它还在扩张啊，就是连国内市场它都还在增幅当中啊。而且还有另外一个证据更说不通，中国大陆在它的新能源车在国内的价格是最低的，在国外反而变贵。那你如果是倾销产能过剩，照理讲应该到国外应该更便宜才对啊。所以我是觉得我们是纯就经济论经济啦。你要说电动车是产能过剩，真的说不通啊。你如果要说太阳能产品，那比较有道理了啊。那你如果是要说钢铁啊，那比较有道理了啊。所以我是觉得这个就是真的就是竞争力崛起的速度太快了，所以欧美国家感到恐惧了。事实上你看那个福斯事实上是德国最大的汽车集团啊，连他都这样讲。可是他就比较务实啊。那福斯汽车早就跑到中国来跟人家合资了，所以现在中德混血的电动车也是卖回去欧洲啊。所以这个就看你要怎么弄啊。这个坦白讲，市场的竞争方法很多啦。那你美国不可能用禁止的吧？坦白讲，这个中国的电动车根本就还没卖到美国啊，你到底在紧张什么？中国的电动车已经卖进欧洲了。所以欧洲人的认知才是比较实际的啦。那当然，欧洲也说要对它是否有补贴要做调查啊。可是这个至少就是你拿数据出来说服人嘛。你美国不是啊，没有任何数据就先扣帽子啊，然后就要禁止你啊，干嘛啊。我就觉得美国是越来越不像一个大国了啊。就这整个自由贸易体系也是你创出来的啊。那现在好像到处都觉得你被打压，那你如果认为对方有问题，那你就要用数据来说服别人嘛，就跟最近通过的 TikTok 一样嘛，对不对？你也没有拿出证明啊，说参加这个有风险啊，干嘛的啊？那当然，台湾也是同样水平啊，我们陆委会也没有任何证据啊，说你用小红书啊、抖音啊，诈骗，通通都会回传的，大陆都会掌握你的讯息的。请问陆委会有证据吗？所以你这种陆委会的水平啊，就跟美国一样嘛，一样低啦。说实在的啊，那我是认为这个问题很难解啦，因为美国现在在选举嘛，所以汽车工会事实上有很多厂商最近拜登去站台的，都跟选举有关啦。比如说钢铁跟铝矿为什么要增加关税到25%？因为它就在宾州。就是这么简单，他要拉票啊，所以我觉得11月之前恐怕这种选举的氛围都还是很强啊。来，周老师怎么看说这个太空的竞赛真的是如专家所示警嘛？就中国大陆有可能超越美国？我想美国提出这样子一个呼吁哈，的确就是看到了中国大陆在这方面的发展是非常快。那主要当然它有一些具体的数据了，比方说过去6年啊，中国大陆发射这个投射到这个外太空的这个间谍卫星增加了3倍
现在总共有350个。那它这些东西当然就会使得它未来的打击可以变得更加精准，远距离投射飞弹啊，这个或其他的攻击火力啊，都会更加精准，而且特别是它可以绕过它这个就是地球的弧线。所以当然它不只是针对台湾，当然台湾是直接会受到这个冲击，不只是针对台湾，包括美国。但你很有趣，就是说美国这个太空司令他在什么地方讲这句话嘞？他其实是在日本讲的，因为他刚好在日本访问，而且他这样访问还要去韩国，因为日本最近前2年成立的叫做宇宙作战群。那美国也在去年的时候，这个揭露就是说可能会在日本建立一个太空指挥所。那么现在下一步，因为美国是在2022年先在韩国建立一个太空指挥所，然后接着是在日本。那所以美国希望就是加强日本、韩国跟美国在所谓太空监测的这种能力监测方面的合作。这当然也就反映就是说，他要动员这些国家一起来投入所谓加强对太空的监测。那但是下一个问题就出来了，就是说，如果这些国家都共同动员起来，也做了更精准的这些监测，那发现到这个中国大陆的确有这个能力，那下一步要怎么办呢？你要打掉它吗？所以其实这里头它是一个矛跟一个盾的一个问题，因为俄罗斯现在是背个，就是说不可以禁止国家去发展这种打击在这个外太空的这种这个军事武力。好。那日本跟美国共同在联合国提了这个案，然后俄罗斯反对。但是我现在要提出来进一步的问题是说，国家照说太空应该是为了人类的共同需要来发展，不应该把它变成一个军备竞赛的场所。我认为这个精神是对的，只是说当你现在发现到说中国大陆它对外的军力投射可以受惠于它在太空上的这些卫星，这时候你美国除了去了解它在做什么之外，你还能做什么？我觉得这个可能是另外一个问题，就是你比它更精准之外，你还能做什么？当然，我认为这个时候，就必须要去想出其他的方法，而不会去影响到所谓太空上的这种军事竞赛，不会导致太空变成一个军事竞赛的场所。所以，你是不是在地面上有更强的这种干扰能力？更强的这种组织能力，可以避免它去运用它在太空上的这些资产。我觉得这个才是应该大家要去集思广益跟发展的一个方向。来，舰长，像好比说，刚刚我们讲过说文人适不适合当国防部部长，你可以发觉像我的这种思想，职业军人思想，你要问我说中国大陆的太空是不是超越美国，我现在肯定的告诉你是超越的。你看我就是很直的，但是文人老师啦、教授他们就比较。就是考量的多一点。我告诉你一个事实，就是数字会说话。自从中国大陆在发展这些太空到今天为止你就从它几号，你大概知道它做了几次。神舟是运人的，总共发射了18次；天舟是运货的，总共是7次；嫦娥是登月的，总共是7次。它还有一个鹊桥，就是在月亮那里旁边绕的一个中继卫星能够那样通话的2次，还有一个叫做天问，到火星的是1次，这些都是所谓跟太空探索有关的前后中国大陆35次，到目前为止35次全部成功。那你说这个东西很容易吗？不容易。美国在做这些太空事业的探索中间，它出了3次的意外，总共造成17个人死亡。俄罗斯在这个过程里面，他总共遭遇了5次失败，总共造成2个人死亡。那你要知道，每一次中国大陆你说一个成功这样一路过去，你只要看一次你就知道，他一路过去，一关卡一关，一关卡一关，中间有一个该脱离的没脱离，该扣上的没扣上，这整个的任务就是失败的。你好，欢迎回来《新闻大白话》，我是节目主持人李作恒。来，欢迎这一节要参与我们讨论的来宾，也有政治学博士郭正亮亮哥，大家平安。台大政治系教授左正东，主持人好，大家好。退役上校黄镇辉，主持人各位观众大家好。
好，我们要来先关心哦。现在说这个520啊，即将就要到来了，当然是大家很担心的是两岸的关系哦，这会不会又是一个很紧张的状况呢？好，我们来看到民进党最近就频频说要向对岸的喊话，甚至民进党的高层呢，还是在昨天的时候哦，就到了马祖哦。那他们怎么做呢？他们用了这个大的麦克风哦，说它叫做爱的麦克风，要来向对岸发出象征性的良性互动喊话哦。这是何博文哦，就说这是呼应赖清德的理念。好，另外是准陆委会的主委有邱垂正呢，他也提到说呢，呼吁大陆有2个正视哦。首先呢，也要抛出说两岸和平的3个条件哦。另外是在大陆的部分呢，中共的广东省委书记呢，也提到说呢，将采取更有力的措施，要推动两岸交流哦。只是这看起来啊，这是善意，可是是不是在玩一个两面手法呢？好，因为呢，我们就看到啊，刚刚陆委会我们提到是呼吁大陆要对台湾2个正视嘛，可是呢，国台办哦，在提到说，在福建要提供2000多套的免租房和公租房给台湾人使用哦，结果呢，陆委会的副主委哦詹志宏呢，却是回呛说这个是对台湾人没有吸引力的。而另一部分呢，是现在抖音跟小红书哦，我们知道很多人都开始有在使用嘛，可是陆委会怎么说呢？他竟然说叫国人啊不要使用这些中国社群，因为呢，可能你的隐私会暴露了，这个可能会有资安的风险哦，甚至只说就是在上面哦，所以传出了一些诈骗事件哦。很多人就质疑啦，说我最近收到的诈骗不是在这边呢，像我自己也一直收到那个 IG 啊、FB 啊，有人就盗用你的朋友啊，就说这个诈骗的明明就是在其他的社群媒体啊，网友就很问号啊，说我倒是比较常听到脸书诈骗，没有听过什么抖音、小红书的诈骗哦。那就连作家吴淡如呢也很生气哦，就说痛斥啊，这些诈骗集团啊，最近真的是越来越嚣张，越来越狂妄了。好，那除了呢这个部分之外呢，我们看到在国防部的部分，接下来是文人部长，也就是顾立雄要来领军了。好，那他就说呢，他作为国防部长首要的目标，就是要复杂化对岸的计算哦，让他们呢没办法有一个冒进的时间表哦。好，那网友就说，这个看起来很多这个国防单位的人哦，看了是蛮心酸的，因为你在3军里面做了一辈子哦，还得呢可能祖坟冒烟啊，才有机会封星星啊、升官啊。结果我们这顾律师什么都会哦，一下呢国安会可以啊，经管会也可以啊，现在又直接空降了来接任国防部长哦。那这个任命呢，就有说这是不是其实是美方想要的呢？为什么会这样解读？是国民党立委王宏威哦，他就指出说，看到蔡总统在第1个任期呢，美国对台的军售只有5次，那从顾立雄担任国安会秘书长开始哦，美国对台的军售啊多达20次，未来呢可能会变成是对美军购部长哦，因为我们近几年很多的国防项目尤其是最大这个前建国造都传出说呢，要持续来建7亿预算的这个军前建哦，未来会不会变成是所谓的其实根本就是前建美造呢？那还有网友就说都是买一些备品零件啊，这等于其实是在帮美国销库存哦，更重要的武器根本就没有来。那顾立雄即将要出任吴子嘉也说就说提醒我们啊，你只要告诉我们一句话就好，打仗时候美国会不会来？那尤其现在我们看到南海的部分的局势持续的升温哦，像是呢在这个网络上啊，就流传说有一段是菲律宾总统小马可仕他的录音片段哦，里头呢就提到说呢，对中国在南海地区的行为会采取军事行动。菲律宾的总统办公室马上赶快发声明哦，说这个录音档呢其实是被伪造的。可是到底谁会做这样的事情呢？其实有几个可能哦。菲律宾的话呢，他们是想要假装无辜的受害者吗？另外呢，还是中国是要找理由跟菲律宾开战吗？还是美国希望中菲开战？又或者是其他国家想要点燃这个南海的火药库这都还是打上问号的。那可
可是现在呢，说是法国啊，接下来要加入这个菲律宾抗中的行列哦。这是这个福斯新闻呢就提到说，法国驻菲律宾的大使已经证实了，说法国和菲律宾的官员将在下个月巴黎要见面了，那就是要就部队访问协议呢来进行会谈。而另一部分呢，大陆国防部也有动作哦，因为他们就预告说要接下来加大海空巡逻的警戒力度哦。先请教亮哥哦，怎么看说民进党啊现在喊话说，我要跟对岸呢有保持一些比较好的关系，可是这是在玩一个黑白脸两面的手法吗？我觉得是因为布林肯去中国大陆了，那布林肯不是要对中国大陆说赖清德就职期间台海不要有事吗？所以我认为台湾就是跟美国在配合演出啦，就说我们充满善意啊，我们不要被打啊，所以如果有所谓敌意或者冲突，就是大陆单方的作为嘛。所以我觉得这个时候的氛围就是这样啊。可是因为惯性难改啦，所以就会又传出什么不要用小红书啦，不要用抖音啦，一大堆啊。那中国大陆事实上那个闽台融合发展示范区啦，他推出2000套免租房，你也可以简单讲说感谢好意，这样就好了。那他还是要酸一下，对不对？所以这个就是没用啦。这个事实上就是你始终不一致嘛。我们还没有讲到立法院，那民进党那些立委那酸的可够了，对不对？那未来甚至民进党还说，国民党如果胆敢来修反渗透法，不惜再搞一次318，这种话都讲出来了，那你以为人家耳聋吗？只会听到你何伯文的讲法，怎么可能？我跟你讲，人家都是全方位在看啊。那至于这个，我也知道邱垂正跟这个郑文灿两位对两岸都是这个有相当程度的了解啦。可是我觉得他们两个也是很无奈啦。说实在因为真正不是卡在陆委会或者是海基会嘛，真正的是总统自己嘛。就你赖清德到底要怎么去定位两岸关系嘛？你讲一些有的没的，爱啊不爱啊，什么善意啊，讲那些都没用啦。就是两岸的法律上是什么关系啦？我觉得中国大陆其实蛮清楚的啦，就是广义讲就是政治认同的问题啦。那当然你可以讲到没有那么严格啦，比如说如果过去是9·2共识一中，那这个民进党不太可能接受嘛。那如果低到中华民主，你要不要？我觉得如果不回应这些问题，坦白说，那个邱垂正口才再好，概念再好，都没什么用啦。坦白讲，这些概念陈水扁时代都用过。那郑文灿接海基会董事长，陈水扁当总统的时候，洪奇昌也是海基会董事长啊。洪奇昌不了解大陆吗？对大陆没有善意吗？他去过大陆的次数还超过郑文灿呢。结果也是没有解啊。这个就是现实嘛。真正关键还是在总统自己啦。我是觉得找谁都没用啦，就总统自己想通了没有，决定要怎么跟大陆互动啦。这个找洪奇昌、陈水扁没用，找郑文灿，我跟你保证也没用啊。就是还是要回到赖清德自己了。那赖清德要不要去拘束你的党中央发言你的立委发言你对外要不要一致不然一下就被人家说你就黑白脸了。因为这个太容易被抓包了啦。这个也不用朱凤莲去抓包了，这个我们都看得懂，国民党也看得懂啊，不是吗？那至于顾立雄我觉得是这样啦，这个大家也不要太高估他啦。坦白讲，对台军售大量增加，跟蔡英文的关系更直接啦。我真的觉得有一些就是顾立雄也不好回话啦。他国安会秘书长，事实上比他更常去美国的有一个人叫吴钊燮啊。吴钊燮当外交部长的时候，几乎是身兼国防部长啊。你不觉得他常常对军事的事情在发言吗？那美国给我们新的军售，第一个跳出来感谢的都是吴钊燮啊。所以我讲白了，这个不是顾立雄什么当国安会秘书长
就促进了更多军售，真的不是啦。我觉得就是萧美琴、吴钊燮，然后蔡英文共同谱出这样的结构嘛。那美国在布他的局嘛，那台湾愿意配合嘛？那这样的结构现在并没有任何改变嘛。现在萧美琴是副总统吴钊燮是国安会秘书长所以这个局哪有改变？所以我认为还是一样。来，这个舰长怎么看说这个当然顾立雄文人部长嘛，这会不会让军方的觉得有点感叹？我很久以前听说这个国防部长，民主国家都是派文人我当时相当不以为然文人他们懂什么军事啊？他凭什么来指教我们我们军人常说的一个文人谈兵，意思就是说你们没有搞过真正军事的，都是说一些理想而已。但是因为我退得很早，我2000年退到现在已经20几年了。那我有很多的军中朋友，尤其有些现在阶级很高了，因为我年纪越来越大了嘛，他们阶级也越来越高了，所以我常跟他们谈一谈。那我又常接触外面的，我现在可跟各位报告，你要问我，我真的支持文人的当国防部部长。为什么？军人的思维是一个非常奇怪的。我举一个简单例，像以前我在军中兵推，每一次兵推我就发觉双方兵推的人呢，他基本上他的思想就是我怎么样集尽我所有的兵力歼灭对方，几乎兵队都是这个思想。那我会发现他真的可能是这样的一些思想好比最近有一个记者来问我说，因为现在有一种说法说是这个对岸的战斗机都在中线附近很近嘛，他要是对台北过来就是5分钟4分钟，那怎么办？那你怎么防范？我当时听完之后我就想，他说的这个东西是数学，战争不是数学。我们经常用数学来去规划我们的战争会怎么样。如果战争就是数学的话，我问你，哈马斯怎么会去打以色列呢？那是你数学一算你就知道，那根本打不起来的吧。那我再说两岸现在，你两边差这么大，你需要打吗？因为战争不是数学，现在常讲的战争是7分政治3分军事所以那时候你说一个人过来，战斗机飞过来斩首，对我们的总统进行斩首，斩首完毕呢，然后就统一了，那他就可能会过来。你斩首完毕还有别人会取代然后后面会怎么处理呢？所以它会变得很复杂。所以我觉得军人经常训练自己的国家啦、责任啦、荣誉啦，我们要挺起胸膛，倒下去也不弯着腰坐下来。军人真的就是这样的个性，很硬邦邦的一个个性。那这种如果去当国防部部长呢，他真的是可能是一个危险的一个事情，把开不开战的权利摆在一个纯粹的军事思想的职业军人将领的这个身上，国家是有些危险。所以你看很多欧美国家你去看那些国防部长一站出来，漂漂亮亮的年轻小女孩，我说年轻都40几岁了，因为我60几岁，所以我觉得他很年轻。这样子的人，当他去决定了，他会考虑很多的因素，不是一个单纯的。那接着我要讲这一次因为最近赖要上来当总统了，很多两岸的事务的发布的人，我真的很关心他们讲什么话，我最近都有注意在看。那我感觉最起码他们现在释出一个善意，不再像以前那种一昧的抗中。那再加上前一阵子马英九去大陆的时候，你也可以感觉得到北京也在释出一个善意。那我希望双方都能够很认真的去检讨一下，两岸应该要怎么样的相处。两岸的相处民进党的思维很简单台独思维很简单。第一，你支不支持台独？你不支持是不是？那你就是支持北京的一国两制，而北京的一国两制就是香港的一国两制。所以在他们的两岸关系只有2个极端：一，独立；二，香港的一国两制。可是其实在这2个中间，你知道有多少灰色的地带？那最近我就觉得金厦可以去做这个事情，让金厦做一个示范区，两岸到底该怎么样处理，大家都能够接受。但是我们看到南海现在是比较紧张的状况之下，来，左老师怎么看说这个小马可式的影片到底可能是谁伪造的吗？这个现在的事情现在叫一个后真相的时代不单的就是说很多事情都被不同的诠释，而且事实的真相也往往要花很长的时间才能够厘清，因为这个事情到底为什么出来，我觉得本身就要花一段时间去了解。那我只能说，就是说菲律宾其实因为马可仕现在跟这个他的前总统杜特地为了跟对中国大陆的政策两边是这个相持不下，
当然也涉及到就是他的副总统就是这个杜特地的女儿马可斯的副总统，他未来的接班，所以两个人现在就是说这个针锋相对哦，那涉及到对中国大陆的政策，也涉及到未来的修宪。那这个影片当然就在菲律宾会引起一些这个争端，也就是会引起争议冲突，当然也就跟这个对中国大陆到底杜特地是采取一个什么样的政策，因为对。到底马可斯采取什么样的政策？因为到目前为止，马可斯仍然是扮演一个就是踩刹车的角色。就是说虽然他的这个政府整个来讲，对于中国大陆其实是越来越强硬，但他总会是在关键时候说，哎呀，他没有要跟中国大陆冲突啦，哎呀，这个他还是认为说双方不需要这个兵戎相见啊，等等的等等。所以这个当然就是就是要把他拉到就是他完全站在另外一个极端。不过我还是想回来谈一下这个关于我们现在新内阁的人事的部分就是说第一个就是讲到这个顾立雄，其实顾立雄，我觉得我也同意刚才这个舰长所讲的，我觉得我们不应该否定就是文人担任国防部长可以带来的一个突破跟创新。那但是我觉得比较关心的是说，顾立雄到底是要来对国军采取大刀阔斧的改变，还是说他能够作为国军的一个靠山？我认为现在国军面临到很大的一个问题，就是我们的士气低落。我们过去3年有8000多人离开国军，自愿意的。那么所以说，这个其实就表示说，其实国民就是我们的军人，其实留在军营里头的这个意愿呢，其实是不够高的。这个跟我们国家所面临到安全上的挑战，其实是有蛮大的一个落差。那顾立雄过去到底有没有做哪些事情去激励国军的士气？我不知道，但是我知道的是，顾立雄曾经在2013年担任过洪仲丘案的辩护律师。当时的这个洪仲丘案的这个旅长沈威志被判了6个月左右的这个刑期，然后当时顾立雄是表示说判得太轻，他表示非常不满。我认为这些事情其实顾立雄都是需要花点时间去解释的。因为你作为国防部长，不单单是说你要跟美国去沟通，不单你要承接这个总统的指示，我觉得更重要的一点是你能够让国军觉得作为军人在中华民国是非常骄傲的。我觉得你能够鼓舞更多的人去投身于军旅。所以我认为这个才是我认为顾立雄需要花时间去克服，而且他真的应该要拿出一套办法来的。那至于这个李问啊，他们去马祖讲这些事情，我想。还带了麦克风，对啊，当然就很吸睛。不过我觉得有任何善意的表示都是好事，两岸需要有更多善意的表示了。我也认为就是邱垂正讲的这一番话，其实也有很正面的一个意义在哈，特别是他讲到民族的这个部分啊，所谓汉人啊、华人，他觉得这些都没有问题啊。那我觉得如果赖清德总统以及这个未来的赖团队能够去正视，他说要2个正视中华民国是个主权国家，正视这个台湾民众对于民主法治的这个坚持，我觉得这些都是对的。但是同时，我希望邱纯正也能够正视中华民族、中华文化在台湾的一个正面的价值，这是我们非常宝贵的资产。而且我觉得他还可以再讲一句话，不管你是认同你自己是台湾人，或你认同自己是中国人跟台湾人，都可以是都是中华民国的国民，只要你效忠中华民国宪法，就是中华民国的国民。对，更多的国际新闻马上回来。